抗日战争胜利后，全国人民热切希望走上和平、民主、团结的道路。然而，国民党一面进行假和谈，一面加紧部署内战。此时，马叙伦、陶行知等164人联名上书呼吁和平，得到中国共产党坚决支持，却始终未得到国民党当局任何回应。上海市人民团体联合会决定推举马叙伦等11人组成代表团赴南京请愿。1946年6月23日，50000群众在上海北火车站集会欢送请愿团，并举行反对内战示威游行。23日晚，请愿团到达南京下关车站时，被国民党当局指使的大批暴徒团团围住，殴打达5小时，致使团长马叙伦、代表雷洁群等多人受伤。这就是震惊中外的下关惨案。周恩来于当晚赶到医院慰问。不久，毛泽东、朱德从延安向马叙伦等致慰问电，重申中共与全国人民一致为阻止内战、争取和平奋斗的方针。解放日报和进步媒体纷纷发表社论，抗议国民党反动当局残酷暴行，声援人民代表。下关惨案以血的事实，让人民认清了国民党独裁统治的真实面目，推动了国统区爱国民主运动的高涨，也让广大民主人士认识到，只有中国共产党才能带领人民走向独立、民主和富强。